若章，今日你送上门找死！迎杀为伦，绝杀伦，成全你。他妹妹罗烟是紫极阴体，清元宗为何没有上报？事关燕儿安危，在查明真相前，不会随便透露身份不明的人。你的好心，认识我还好心帮你战斗修炼，整个云殿还没人敢冲我大吼大叫，让我成为众矢之的。罗章，醒醒啊！